欢迎收看这一期的势必问势必答。好，那我已经好几期没有出现了，那今天呢我就回来回答大家的问题呢，由我江伟林跟吴俊杰呢去回答我们这一届网友的问题。好，事不宜迟，我们先看一下到底有什么问题。OK， 第一个问题啊，江老师，192M3和997.1都是液压助力的，你觉得哪个的转向手感更加好呢？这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其实两台车的转向手感都是我自己非常喜欢的。那如果你真的要让我挑一个高低的话呢，那我觉得保时捷的转向手感会相对特别一点点，是特别有趣一点点啊。这个不是说它这个192M3的转向手感不好。宝马的那个转向手感也是非常的妙的，但是如果你真要我挑，就是997的转向手感会更妙一点。为什么呢？这也是跟它的一个机械布局有关。因为大家知道，其实保时捷大部分的重量都在后面，在屁股那里。对，特别是当你在开的时候呢，其实前面的手感，特别是开起来你在给油的时候。当你的重心更在屁股的后面的时候，其实你会觉得这个前面会有一点松松的，有点轻轻的那种感觉。但是当你在入弯之前，当你给刹车，然后把你的重心移到前轴的时候，你那个转向手感又会有一点点不一样。所以我觉得特别的妙的地方是在这样一个重心的一个布局转移的时候给到你。所以如果你要我两个人去两台车的转向手感去挑的话，我觉得911会更妙一点点。但是如果说转向的精准啊，所有的话，其实两台车都是非常不错。OK， 下一个问题啊，江老师，请问 GT3 的 Vasa 的座椅，能够在哪里买到？保时捷的这些 4S 店能够订货吗？当然它是保时捷的东西，4S 店是肯定能订货的。当然是。你得准备很多的钱，因为在 4S 店或订货的话，肯定会很贵啊，大概是多少？应该要10几万一对那个座椅。是的，因为没办法，因为这个座椅本来就贵啊。如果大家有看我之前的问答的话，你去 Suncoast 上面是可以买到的。那 Suncoast 上面应该是15000还是12000美金一对，折合下来稍微算一下也要7万多了。然后进国内还得再加关税跟运费，而且座椅呢，它的运费还特别的贵的。稍微算一下，你怎么也得花差不多10万了。所以 4S 店10几万那更贵。当然，你还有另外一个渠道，就是说在国内淘二手，或者说在国外买二手，然后再进来。但是6万块钱怎么也跑不掉。但6万多块钱包括它的那个皮套的那个选装呢？当然是没有了，就是只是这个座椅保护部分呢，你找我吧，因为那个保护皮套是我自己做的。OK， 好吧，我自己 DIY 的。OK， 非常厉害，江老师。好，那么下一个问题啊，最近看中了 Mini 的 JCW 低配，还有225i 的敞篷，两个车价位是比较接近的。我一个人用，不追求空间，只讲求好玩。个性还有灵巧，江老师觉得哪个好呢 ？JCW 啊，重要的事情说3遍了，我肯定会选 JCW，因为无论从个性、好玩、灵活，我觉得都是更好一点点。吴老師呢？我就寧願是要敞篷啦，對吧？又是京劇啦啊！你開 JCW 塞車就喺度嘥緊你條命，我揸敞篷車又嘥緊我條命。OK， 這是黃子華的金句。對啊。OK， 但這敞篷當然要敞篷的一個好玩的地方，但是我覺得要到 Spider 這樣子的車呢，江老師要求好高啊，才是在賽你的命。225i 就是一個普通開篷的敞篷的這個寶馬，好吧？所以我會選 JCW。OK， 好，那麼下一個問題啊，我的雪鐵龍 CCL 在往右打方向的時候呢，會有咕咕的這種異響，請問是什麼樣的問題呢？一般這樣的話，你肯定要檢查你的轉向的系統啊，就你方向機啊，還有檢查你的懸掛，你看一下你右邊的那個。球頭啊，還有那個擺臂是不是有一些什麼的問題了？那其實比較容易檢查出來的，還有包括你的半軸，
也可以检查到是不是有问题。OK，因为我自己的车刚好也有这样的问题，也有这样的问题，但是我是转左，就有更更更的那种声音，比较小的。那么我开始以为是在半轴上面出问题，但是最后检查之后发现其实是转向机跳了齿。其实因为呢，大家文字描述的这种异响啊，这种东西呢，其实有点好难的。对，我很悬的，我不知道其实是从哪里出来的声音，所以呢，最好因为你是在转向的时候出来，你就有一个比较准确的一个工况了，所以呢，就建议从转向系统还有呢半轴这些地方去进行入手去检查。好，那么下一个问题，后轮鼓刹改成碟刹可以合法上路吗？当然是不行啊，因为如果警察叔叔一看的话啊，然后他又知道他去查数据的话呢，那肯定就是非法的，因为你改变了刹车系统。对，这是跟你的底档还有跟你的这个原车在工信部上登录的数据是不一样的。对，这就是非法改装了。所以是不能合法的。当然，其实我不知道你为什么要改啊。其实大部分的车鼓刹它能出来，能过到国标，也能够过到厂家的标定，其实是 OK 的。对，除非你现在在极端的工况，比如说你在下赛道，那可能就是鼓刹就肯定不够了。那只能就是碟刹会更好散热，鼓刹是不能够满足你这种赛道上面的使用。但是一般用的话，其实 OK 的。所以我觉得真的没有必要啊。再举个例子，我之前第一代的飞度，我当时就是鼓刹改碟刹。改完以后手刹变差，然后我也没有觉得日常开刹车有变多好，所以有时候乱改还真的会得不偿失。对，OK， 所以如果不是上赛道的话，就不用去改，真没必要，真没必要，没必要花这个冤枉钱了。对，好，那我们最后一个问题啊，我现在预算有限，想要一台20万以下的越野车，那现在是买一台全新的国产皮卡好，还是买二手的越野车好呢？这部分呢，那肯定交给越野大卡吴老师回答啊。我自己觉得买个全新皮卡也挺不错的。对，所以因为呢，越野车的话肯定是你的这种路况啊什么的话会比较差一点。如果买一台新车的话呢，反倒也会更加好用，而不是第一次越野你就出问题的话，真的很尴尬的，对吧？所以呢，而且还有一个问题啊，现在你20万以下能够买到的越野车其实很少的，而且年份又高，甚至呢，像是普拉多这些的话，它的二手价一直是往上冲的。哇，太夸张了！对，真的很疯，完全就超出了我的那个预知范围。因为其实坦白说，这种车不少的，对，很多的。我现在都后悔啊！我应该把所有买997的钱拿去买 Prado， 我觉得赚的还更多。真的。所以你买一台全新的皮卡的话，你要担心的问题其实是一个限行，对吧？部分城市是对货车有一些路段是限行的，另外一个就是在高速公路上面的一些行驶的规则跟乘用车是不一样的。限速嘛，对，限速还有限车道。就是一个玩具的话，你就买个皮卡。对。怎么造也不心疼，而且皮卡真的便宜啊。OK， 好，那这一期的问答就到这里了。如果大家还想问我问题的话，记得关注速度实验室的全民台，然后呢问我们的问题，我们也会呢每周精选出来我们的问题呢去进行解答。我们下期问答再见，拜拜，拜拜。